之前就有检举过他在选中常委的过程当中送礼，看到这个选策会的名单，我自己是有点瑟瑟发抖。那民调都是作为参考，我想我后续也还有非常多的努力的空间，要持续跟信义南松山的选民拜托，让他们觉得我有机会能够进到国会里面替大家服务。那主要还是我对于就是未来在国会问政，我觉得我的行事风格做法呢跟现任有很多的不一样。比方说呢，我可能会比较着重在去揭露一些弊端，然后呢把这个民党过去包括在网络媒体预算采购里面的一些猫腻全部都翻出来跟挖出来。那这些也是我现在跟我们的党内的选民哦，因为毕竟是一个党内的初选嘛，那在沟通的一个诉求。那接下来我也会很持续继续的来做。所以这个从民调里面也可以看到，就是我的民调在年轻人跟中间选民的支持度里面是非常高的。所以我在这次的竞选诉求里面我也很清楚的提到，那重振国民党在年轻人的支持度，以及开拓中间选民的支持，这也是我在2024年如果能够成功代表国民党参选的话，一个非常重要的主轴。OK， 议员，那请教一下，说这个党中央有盘点，说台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等等，就是目标全部都是要全雷打。那议员怎么看？有办法达成这样的目标吗？还要做哪些努力 ？OK， 我觉得呢，全雷打当然是有机会的，可是我们必须要思考到说，现在赖清德他已经就是宣布参选嘛，然后很快的这个出现之后。我们在3月、4月、5月，可能这3个月当中，都会面临到我们的总统候选人还不知道是谁，然后呢，民进党已经定于一尊的情况。可是在这边呢，我也没有要催促说党内一定要赶快去提名，我觉得大家也不必。可是我们不能在这个时候放弃对赖清德的各种监督的力量。所以如果我们的候选人在可能5、6月的时候才要提出来，那3、4、5这3个月应该就要有足够在前线能够监督赖清德的人已经就定位置，千万不能让赖清德他可能就这3个月就他可以到处地方跑，然后争取支持，可是我们这边一点动静都没有。这对2024年的大选，包括刚刚讲到的立法委员是否能够全雷打，可能都会产生一些负面的影响。所以呢，我简单的讲一次，就是国民党不一定要提早宣布征召的人选。总统大选的人选，但是我们不能放弃在3月、4月、5月的空窗期，对于民进党，尤其是赖清德的全力监督。OK， 那刚刚有提到这个提名的部分，那国民党中常会今天通过的这个中央选举策略汇报这个成员名单中，那除了以前本来就有的傅昆萁委员，那还有就是李全教议员，那这些议员他们的背景，他比较有一些争议，那认为适合主导提名吗？其实我当然很紧张啊，因为就讲到傅昆萁好了。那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我之前就有检举过他在选中常委的过程当中送礼，然后我是匿名检举的，但我后来名字被公布出来，所以我自己看到这个选策会的名单，我自己是有点瑟瑟发抖哦。但是不管关关难过关关过，那我相信呢，这个不管是什么样的制度，那只要努力，然后呢争取选民的认同，那应该还是能够过关的。对，所以其实今天看到这份民调哦，这是其中的一份。那我知道最近很多人都在我们的选区里面做民调，那据我的这个侧面打听呢，那我的民调几乎都是领先的。那进到最后关头，那我想就是再一次又一次的拜托选民朋友给我最多的支持，那我相信能够有好的结果，我会全力以赴站到最后一刻。那也还想问说，就是像主计长朱泽民他有提到说物价有在下降的趋势，可是很多人觉得说万物齐涨，甚至吃不到鸡蛋吃不到肉，会不会觉得他像是在一个多重宇宙？我家是开早餐店出身的哈，那呢我们就讲一个早餐里面会有什么，会有呢番茄涨了30%+，会有蛋呢1个月不到涨了5块钱，通常呢可能会有鸡或是猪也都涨了5到6块钱美金不等，那一份早餐要涨的价格就这么的多，那请问物价怎么可能会跌2%呢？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不适任的主计长，过去曾经声称欧阿米索一碗只要20块，那不知民间疾苦的主计长要怎么样能够平抑我国的物价？在现在这个万物齐涨的时代，你不去面对还睁眼说瞎话，那让大家觉得呢你现在就是活在平行宇宙，你跟我们根本没有活在同一个台湾里面。今天我在打电话这跟我们的民众互动的时候，就有人跟我说他今天早上去排鸡蛋排了1个小时，那我就想说天哪，现在全台湾大家都在排鸡蛋，然后呢买不到鸡肉、猪肉都要涨价，
为什么我们的主计长还可以继续在他的位置上面，过去犯下这么的错误，说错了这么多的话，苏贞昌都走了，为什么朱泽民还留着？苏贞昌都走了，为什么陈吉仲还留着？所以这一波整个涨价元凶，包括陈吉仲，包括朱泽民，都应该要下台以示负责，否则陈建仁内阁的开局就已经是一个大大的失败。